英国警方在一架来自保加利亚的货柜车上发现39具的尸体，25岁的北爱尔兰司机涉嫌谋杀被捕。香港政府正式撤回逃犯条例修订，而反送中活动未有停止的迹象，因为撤回修例只是示威者的五大诉求之一。土耳其分别同美俄达成协议，土耳其国防部暗示不会恢复在叙利亚北部的军事行动。在特尼西亚，保守派法学教授萨伊德在国民代表大会上宣誓就任总统。意大利的示威者堵塞一家军用设施供应商的大门，以阻止该工厂运送大炮到土耳其。